我主要是做磁化修复的，少的话10几个步骤，多的话可能要20个步骤。有一幅对联让我印象非常的深刻，在我看到它的时候非常破旧，然后里面有很多的霉点。后来经过我们的清洗啊，然后加固，所有的流程完成之后，我再来看这幅画，然后让我有一种很穿越的感觉。因为那幅对联对我印象最深的就是它的那个意境特别的美，就给我一种很宝藏的感觉。我的父亲也是一个非物质文化遗产的一个传承人，所以我也是从我父亲他那个身上学到了一些很执着的东西。然后因为我们现在做的这个纸质修复，它也是一个代代相传这种传承。对于我来说，我希望将来能够做得更好，能够更好的传承和发展下去。